1月26号上午9点，在珠海市智胜日新健康产业科技有限公司的透明食品工厂，10余位身穿防护服的工作人员各司其职，在分装流水线上忙碌而有序开展工作，盛菜、打包、加热、入箱，很快便完成了6000余份医学观察点的午餐分装打包任务。珠海市智胜日新健康产业科技有限公司的中央厨房占地面积11000平方米，分为上下两层，一楼为化验室、研发室、监控指挥中心，二楼为冷藏库、净菜加工车间、食用水供应车间、熟食烹饪区、餐盒封装车间等7个单元形成的一套密闭餐饮作业平台，为全区多个医学观察点提供专业安全的就餐保障。疫情防控期间，日均提供10000余份营养餐。记者看到，自动旋转炒锅机器人是营养餐的烹饪主力，可完成投料、翻炒、油水添加、洗锅、装盘出餐等全自动一体化服务。此外，智胜日新汇聚了一大批大师级名厨，全程参与烹饪自动化研发，将火候控制、翻炒手法、下料顺序等工艺转化为标准程序。总经理杨卫介绍，每道菜均由厨师做出小样，再将小样以工业化的标准进行批量制作，制作过程中会不断调整配比，以求最大限度保持出品水准。此外，为切实保障配餐食材的安全卫生，净菜生产车间使用的是5层反渗透净水装置和自动洗切设备，可一次完成切、洗、泡、杀菌、沥水5项工作，平均每小时可切配2000斤蔬菜。蔬菜清洗均使用水触媒净化技术，可杀灭各种致病菌，从而有效降解农药。另外，中央厨房还构建了完整的产品质量追溯体系，从食材源头开始做到层层留样存档达48小时，确保隔离配餐的质量品质更有保障。我们从这个原材料进来的话，我们会做农残检测啊，然后我们的肉类我们会检验它的合格证，对，然后我们在蔬菜清洗这里，我们有国际先进的这个水触媒降农残的这个清洗的技术，啊，然后的话，我们在烹饪的时候，我们使用的5层过滤的，纯净水进行煮饭炒菜，啊，然后我们做好的菜的话，我们会在10万级的车间进行分装打包。在中央厨房一楼的监控指挥中心室内，由12块液晶显示屏组成的监控器矩阵占满了一整面墙，200多个高清摄像头遍布车间，开展全方位无死角的监控，同时将车间内温度、湿度等相关数据实时上传。为监督企业落实医学观察点的配餐食品安全工作，自1月20号起，区市场监管局派员驻守珠海市智胜日新健康产业科技有限公司，监督其做好从业人员个人卫生、食品原材料储存、餐饮具清洗消毒、食品加工操作流程和食品留样等方面工作，确保配送饭菜食品安全。上午10点，6000余份午餐完成封装，经过2次微波加热后，再用特殊的保温箱装好，被5辆运输车以最快速度运送至我区多个医学观察点。啊，我们这种保温箱的话，1个小时，温度下降，只下降1度到1.5度，我们保证了我们把餐送到客人的手里面，我们的食品的中心温度还在60度以上。据介绍，对于有特殊配餐需求的人员，如病号餐、素食餐、儿童餐等，企业也会为他们提供个性化服务，积极满足差异化需求。